首开国内动物园搬迁潜力的高雄市西子湾动物园搬入新居万寿山风景区新建动物园工作，昨天进行最难缠动物之一的河马搬家。七头聪明狡猾、脾气大、体味重的大河马，经过动物园管理员费了九牛二虎之力，才将他们逐一的诱导入笼。当完成这项艰苦的任务之后，管理员们都松了一口气。西子湾动物园的1287只动物已经被搬迁了96%，目前只剩下1只犀牛、2只棕熊跟70只红鹤还没有被迁走，全部工作预定3天之内大功告成。这项动物的搬家工作已经进行了将近40天，在工作人员牺牲假期、不眠不休的努力下，才使艰巨的搬迁工作顺利的进行。新的万寿山动物园占地广阔，设备完善，是一处理想的动物收容场所。